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今日我哋會教大家點樣仔細拆解 Calle VM18，從而提取佢嘅 BIOS。首先，確保你有適當嘅工具，包括螺絲批、塑料撬棒同防靜電手套，避免任何靜電對設備造成損害。第一步，將電腦完全關閉，並拔掉所有嘅電源線和外部設備。接住，翻轉 Calle VM18，拎走底部嘅螺絲。記住，唔同型號可能用緊唔同類型嘅螺絲，所以要小心識別。第二步，使用塑料撬棒輕輕撬開底部殼體，確保唔好用力過猛，避免損壞卡扣。開啟後，你會見到內部組件，特別注意散熱器同風扇，保持清潔對性能好重要。第三步，尋找 BIOS 芯片，通常位於主板上，用小工具輕輕移開周圍嘅元件，確保不會損壞到其他部件。記住，BIOS 提取需要謹慎操作，建議在此過程中隨時拍照做記錄。一旦找到 BIOS 芯片，可以使用專業工具進行提取。如果你對此流程唔熟悉，建議尋求專業人員協助。我哋提供免費診斷服務，無論你係想了解更多，定係需要上門取件送件，隨時聯絡我哋。完成提取後，小心將所有部件重新裝回，記得檢查所有連接是否穩固。最後，將底部殼體合上，再次固定所有螺絲。如果你對今日嘅教學有任何疑問，或者需要進一步嘅維修建議，隨時聯絡我哋。我哋提供維修前報價，確保你了解所有費用，再做決定。希望今次嘅教學對你有幫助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